大家好，我是李真。今天我会读《小弟和小猫》。我家有个小弟弟，聪明又淘气，每天爬高又爬低，满头满脸都是泥。妈妈叫他来洗澡，装没听见他就跑。爸爸拿镜子把他照，他闭上眼睛咯咯的笑。姐姐抱来小花猫，拍拍爪子，舔舔毛，两眼一眯，喵喵喵。谁和我玩，谁把我抱。小弟伸出小黑手，小猫连忙往回跳。虎子一翘，头一摇，不妙不妙，太脏太脏，我不要。哈，姐姐听了哈哈笑，爸爸妈妈皱眉毛。妈，小弟听了很害臊，妈妈，小弟，小猫说我不干净，请你给我洗个澡。